所著浪漫，作者布拉格百合杰克，诵读诗韵。浪漫是情人手中的玫瑰，是爱与深情的热吻，是春日里陪着蜜蜂赏花，用落下的花瓣泡茶。浪漫是挽着爱人的手臂，在微微清风里低语，在蒙蒙细雨中漫步，述说绵绵情谊。浪漫是夏夜里靠在你肩头，数着总也数不清的星星，与月亮说着悄悄话，采一粒萤露拥望家的小楼。浪漫是与爱人踩着浪花，剪影在落日海滩的尽头，是推栏跌起听浪打涌滑。浪漫把祝福写进漫天秋叶，浪漫是严冬窗外飞舞的雪，用心写下春天里的童话，用葱绿染进夏日山野。人生的浪漫，风花雪月，诗情画意，无需海誓山盟，因为爱，浪漫已融进油盐柴米。爱可以忘掉自己，却浪漫地为你遮风挡雨。渴了，递给你一杯热饮；冷时，为你披上风衣。岁月将你的乌发染白，时光勾勒出你眼角皱褶。我们拉着手，手里是彼此浪漫的容留。